江雪，柳宗元。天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。孤舟蓑笠翁，独钓寒江雪。四周的群山，连一只飞鸟都找不到。山间的小路，连一个行人都没有，只有江上的一只小船，船上的一个老爷爷，穿着蓑衣，戴着斗笠，在寒冷的天气下钓着鱼。江雪，柳宗元。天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。孤舟蓑笠翁，独钓寒江雪。